有人说，实现不了的才叫梦想，我不这么认为。梦想的意义在于指引方向，向着光亮出发，所以越努力就越幸运。又是元气满满的一天，今天的面试一定要旗开得胜。冲呀！进入。这个世界上，时间最无情，也最公平。它从不给谁多一分。能够掌握时间的人，才能掌控自己的人生。我对此深信不疑。而用分计算时间的人，比用时计算时间的人，时间多出59倍。没错，我就是一个用分来生活的人。 好，进。您的胸针请摘掉，谢谢配合。为什么呀？因为它是红色的。你好，你的口红过于艳丽，不符合千盛集团的妆容规定，请您卸掉。小哥哥，你有没有听说过啊？化妆等于整容，哎，卸妆就毁容了呀。不好意思，你要么把口红擦掉，要么离开。 面试而已，要这么严格？我听说千盛集团的刘总啊忌讳红色，因为有大师指点说金色旺他，红色克他，所以啊进入千盛集团一律不能用红色，尤其是那个鲜红色。这个刘总怎么奇奇怪怪的？ 真倒霉，我带的面试作品就是红色的。唐特助，为什么没有把灯全部打开？是在替我省钱吗？刘总，您说笑了，只是这批新定制的墨镜是特殊材质款，加强了绿红光，先让您试戴一下效果。 刘总，家里、公司里和一些您经常去的特定场合，我都保证没有红色。至于一些其他场合，您佩戴这款墨镜就可以了。刘总，众所周知，千盛集团是亚洲市场最大的玩具集团，现在为何选择进军小众的潮玩领域呢？因为有利可图。 刘总真是幽默，确实，潮玩如今已经成为 Z 时代精神消费的刚需。那么，相对于各式各样的潮玩工作室，千盛集团的优势是什么呢？优势在于资金雄厚，先拿出1个亿用作原创开发。刘总年纪轻轻就有如此魄力，难怪是后浪们的偶像。夸张地说，您是亿万少女的梦也不为过。对此，刘总是不是也有寄语要给到他们？年轻人。 少做梦，多做事。那接下来我们来聊一下千盛集团的经典作品吧。比如唐飞的深宫系列，方晶晶的冬季物语系列。哦，不好意思，是唐飞的冬季物语。刘总，您这是？连准备工作都没有做好的采访，完全就是浪费时间。唐特助。 以后这种不专业的采访不要再接了。我连传闻中的那些禁忌都还没问呢。唐飞的《冬季物语》系列，哇！我要让我的作品成为经典，留在这儿。
怎么会这样？哎，你好，请问凯文设计师是你们公司的吗？当然，他是我们潮玩设计部的总监，非常有才华。他也是今天的面试官。甜甜，看你的简历，你之前是一个插画师，为什么现在想做潮玩设计师？因为插画是2维作品，而潮玩是3维呈现，所以成为潮玩设计师一直都是我的梦想。我们千盛集团可不是造梦公司，要的不是空想，而是有过人的创意能力。这个我明白，就比如宣传墙上凯文老师设计的萌宠系列就很有创意。只是有一个地方我不是很懂，可以请教一下凯文老师吗？你问吧。设计图里小狮子脚下的荆棘玫瑰有什么寓意呢？这代表了年轻有活力的青少年，他在开满玫瑰的荆棘之路上逆风翻盘，向阳而生。凯文老师，我对荆棘玫瑰倒是有另一种解释。我个人酷爱狮子王，所以曾用狮子代替了老虎，玫瑰代替了蔷薇，创作了一幅叫《荆棘玫瑰》的萌宠插画。为什么您的这个设计和我3年前的插画如此雷同？甜甜小姐，你这是在碰瓷我抄袭你吗？我不是碰瓷，我有证据。我的插画里还有一个小小的彩蛋，你可以再看一下。你简直是在强词夺理！保安，保安呢？你急了，你心虚了，你还叫保安？你有本事抄袭，你有本事承认啊！简直是胡搅蛮缠！保安，保安呢？你别碰我，我自己会走。但是我甜甜绝对不会纵容你们这种无耻抄袭的行为。为什么不让我进？我要见你们老板。抱歉，我接到通知，不能让你进去。凭什么？我被抄袭了。抄袭你知道吗？就像你生了孩子被别人抱走，说不是你生的。不管谁生的孩子，请你离开。莫名其妙。喂，Rose。那天面试结束了吗？表现怎么样啊？是不是靠着你的才华一鸣惊人，大杀四方？我就差杀人了，还面试。Rose， 我被抄袭了。抄袭？咱们这怒放的花朵造型同步啊！喂，你那边太吵了，我要去维权，晚上回家再说。我就不信这事没人管了，抄袭我还想赶我走。抱歉，我们不能放你进去。算了，我不进去了。那你告诉我，你们老板什么时候上下班？无可奉告。你警车到达，安保准备。警戒，警戒！你们公司的设计总监凯文抄袭了我的设计作品，请问您知道此事吗？我拿给你看一下，就是抄袭了这个系列。不必，我没有兴趣看。我的时间可是很贵的。
你是打算放任不管吗？如果公司什么事情都由总裁处理的话，那这个公司也就关门大吉了。可是作为总裁，纵容手下抄袭，公司早晚也得关门。刘总，老板，是不是刘总？不是吧？刘总，这就晕了。刘总，这个甜甜她品行不端，还出手伤人，就拼命各种碰瓷博取人的眼球，连刘总您也不放过。我不想听你这种悬浮的解释。你把关于这款潮玩的所有资料全部交给唐特助，公司自会判定的。唐特助，哎，你去调查一下这件事情。好的。刘总，您已经很久没有因为红色晕倒了，要不要叫李医生来看一下？喂，你好，田小姐。凯文，你怎么知道我电话？不只是电话，甚至是家庭背景、简历上都有。在你胡闹之前，你总得为你自己的前途考虑考虑。想威胁我？告诉你，你惹错人了。本姑娘性子高，犯我底线者，虽远必诛。抄袭就是我的底线，我必定维权到底。你给我一个账户，我打一笔钱给你，这件事情就这么算了。可笑，威逼不成还想利诱，免谈。阿田，他知道你的住址，会不会打击报复你啊？他敢，我就让他知道，什么叫偷鸡不成蚀把米。我知道你性子刚，脾气暴，但是你跟这种人硬刚，我怕你吃亏。是不是他们公司也没有证据证明他抄袭？唉，肉丝，我倒是有铁证，可是山高皇帝远，我现在被当作头号闹事分子，连千盛集团的大门都进不去。你有我呀，是时候发挥我媒体人的特长了。我一定帮你搞定他们老总的行程，让你有机可乘。刘总，柳叔刚才打电话来说让您待会儿空出1小时。又来？没空。柳叔知道您会说没空，查了您的行程，并说只会占用您1小时。唐特助，你知道浪费我1个小时，千盛集团要损失多少吗？柳叔说了，千盛集团家大业大，不怕损失。好，就1个小时。刘总，据说您这次的相亲对象可谓是国色天香、倾国倾城，在校期间每天收到情书50份以上，路遇堵截表白的更是数不胜数。所以这个学校的男生每天什么也不做，只顾着给他写情书表白喽？按资料来说是这样。唐特助，通知 HR， 以后这个学校的男生不予录用。啊？哦，好的，刘总。喂，Rose 啊，你确定柳熙来今天一定会出现在这种地方吗？喂，你可以怀疑我的人品，但是不能质疑我的业务水平。我的情报能力不做狗仔都浪费了，好吗？行，为了维权大业，我拼了。对不起，女士，本会所只对会员开放，请出示您的会员卡。哦，我是来面试的。
刘总你好，我是钱倩。你好。刘总，你平时喜欢什么娱乐活动吗？让我来猜猜。高尔夫、游艇，还是炸金花会吗？顺子，童话是吗？看在他是千盛集团总裁的面子上，我就主动一次。牌品太差了，居然还想偷看我的牌。刘总，其实我不太会打牌。那怎么办？我答应了叔叔，要待够1个小时才能回家。要不然，那我们看书吧。有我这个大美女坐边上，她居然要看书，她是睁眼瞎吗？刘总，你看的什么书呀？你想看吗？百年孤独，什么鬼？跟我在一起度日如年吗？刘总，其实呢，你可以跟我好好聊一聊的，你会发现我不是只有颜值，还是有内涵的。钱小姐想要聊天吗？那可以和我们公司新研发的智能 AI 机器人好好聊一聊，它可以满足你所有说话的欲望，而且想要得到它并不困难哦。熟人可以打85折，来试试看。Hello， 千盛集团总裁又怎样？整个一奇葩，脑就有病。哎呦，我肚子有点疼，不好意思啊，我想先上个厕所。躺得住。严重不服，要求千盛集团严惩抄袭者，还我公道。刘总，你怎么还碰瓷儿呢？这么盯着我看，不会脑子真有病吧？为什么只要一碰到它，我看到红色就不晕了呢？刘总，强姐怎么走？你怎么又是你啊？你在干什么？你起来，你别占我刘总便宜！等一下，他不能走啊！
就你有魔镜啊！凯文设计的石狮萌宠形象，就是抄袭了我3年前的这幅插画。我的每一幅插画里，都设计了一个隐藏的彩蛋。这幅画里的荆棘玫瑰中，就有一个隐藏的田字 logo， 这就是证据。你看。真的不晕了。Unbelievable！ 刘总，你是不是也觉得非常震撼？这简直就是全盘抄袭呀！刘总，你看啊，这只小狮子的眼睛和这只小狮子的眼睛。什么情况啊？刘总，您继续看啊，这只小狮子的眉毛和这只小狮子的眉毛，田小姐，喝水。又打岔，到底有没有听我说话 ？Unbelievable！ 他怕不是有什么大病？刘总，田小姐，你说的对。这是在敷衍我吗？算了，我忍。Unbelievable！ 忍无可忍。刘总，我并不觉得我被抄袭是一件多么不可置信的事儿。您一直 unbelievable， 是在嘲讽我吗？田小姐，我刚才一直很认真地听您讲话，您放心，我一定会尽快调查清楚，给你一个公平公正的结果。那就希望刘总说到做到，不要敷衍我，否则我会使用法律和媒体维权到底。您没事吧？今天的事真是意外，还真是一个充满奇迹的意外呀！帮我约一下李医生啊。还挺高兴啊。阿田，起床啦，面试要迟到了。我早就起来了，都快到公交车站了。看你昨天熬夜改稿，我出门之前就没叫你。现在打电话是要告诉你，你今天水逆，要多加小心哦。你放心吧，就算是今天发洪水了，也不能阻挡我向梦想迈进的步伐。等我的好消息啊！来，等一下。
心甘情